这两天啊，这网上和外媒啊，他在热炒一个惊人的一个消息，说一架歼20坠毁了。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这消息啊，反正是炒得挺热的。我还特别注意了一下海峡对岸台湾地区的那些媒体，特别是那些绿媒，哎呦那个兴奋的哈，哎呀那个在那热议，极为兴奋，而且是猛烈的这个贬低我们这个歼20。这个啊是最近在网上可以看到那么一张图片，好像是有那么一架歼20。在地面上啊，只能看到它的尾部，还有它的机身，然后它前面那一部分这滚滚浓烟着火了。有人说这就可能是坠毁了，也有人说这可能是迫降吧，反正看上去这是一个事故现场的一张照片。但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这有人就进行了一些比对，根据周边的环境什么的查了一查，他发现啊，这地方是在江苏省的一个镇啊，这到底怎么回事呢？那据说呢是在搞这个美丽乡村建设的时候，搞了这么一个小公园，那么一个小场地，里边呢有这个国防的内容，里边摆了一架歼20的模型啊，好像应该是等比的模型啊，1:1的等比模型。你还别说，不光是歼20，还有一个航母的一个大模型呢。就摆在那边，也不知因为什么原因，有一个地方着火了，但也好像不是这个模型着了，反正从照片上一重叠啊，你感觉就是一架歼20发生事故坠毁或者是迫降的那么一张照片啊，那么一个场景啊，它其实根本就不是这么一回事。那至于说外媒去热炒这些，那就由他们去炒去吧，对吧？然后这个台湾地区的这些台独的这么兴奋，让他去兴奋一下吧。说实话，我看到这个事情之后啊，其实我也挺高兴的。说这你高兴什么呀？这高兴啊，两点。这第一个啊，首先一个，我觉得呀，你看咱们到这个我们乡村的基层，这种国防意识，都强了，都要搞一搞这些东西，这件好事。另外一个呀，说咱们这个歼20也真的是好东西呀。这个知名度是大大的提高，特别是你看，连我们的科幻电影里都能出现，这说明这是一个好东西，非常好的东西啊！你看，我记得这两天开人大的时候，咱们陆军航空兵的有一位这个女的人大代表，也是咱们武装直升机的飞行员啊，很年轻的徐凤灿啊。他这接受采访时，人就问他说：“你开过什么机型啊？”他说：“我开过什么机型？现在飞这个直20啊什么的。那你最想驾驶什么飞机？”他说：“我最想开歼20。”他就说明咱们歼20很好嘛，那这挺好嘛，我觉得是一件好事儿，好东西。另外一个说它是好东西呢，因为这歼20真的是戳痛了一些人的内心。你看那些台独分子啊，我告诉你，他有多关注这个事情啊，他们有多兴奋，他们说的话有多张扬，那他就说明他心里呢是真的有多害怕，他心里的阴影面积有多大。歼20能起到这个作用，那就是好东西。第二一点呢，我觉得我们是要有平常心，因为像这种消息啊，现在是挺多的啊，各种事情反正一下就先给你炒起来，然后后边会怎么样那都不知道。所以以后反正遇到这一类的消息，不光是关于咱们军事方面的，就关系一些所谓社会热点这些消息的时候啊，其实我们还是要多听听、多看看、多比对一下，不必跟着这些东西被带节奏啊，我们用一个平常心来对待。第三一个呢，我讲的还是一个平常心。什么叫平常心呢？就是这个具体到一种装备，比如说一种先进的武器装备，一架飞机啊什么什么的哈。你说真要是有过什么事故的，这事情也难免。而且呢，在整个的装备的技术的进步的过程之中，在实战训练获得更多的作战技能的过程之中真要是发生什么一个事故，它其实呢也是要支付的成本。所以在这方面呢，也要有一个平常心。